前言 BOSE 900、850回音壁的评测可谓一波三折。首先 ，BOSE 900未上市前，我曾经武断地根据 BOSE 900的剖析图判断 BOSE 左右声道分离度低，因为从剖析图中能看到的所有喇叭单元都集中在中部区域，并错误地认为总单元数为7个。很多国内外媒体也都是这样认为，至今还有很多媒体在宣称 BOSE 900只有7个单元。例如下面这个5月底的视频。那整机4个跑道发声全频单元为低音提供了充足的保障。那中置扬声器它主打高频以及人声，2个顶部扬声器负责天空声道，共计7个发声单元。它自带了9个单元，正面有1个中置高音单元负责人声对白，还有4个跑道式单元负责左右声道。使用这样的单元可以把扬声器做到很薄的同时保证音质。顶部还有2个负责天空声道的单元，能够让空中的声音更加真实。还有2个低音单元，单独使用的时候也可以获得更好的低频。后来从 BOSE 700的官方宣传视频中找到了 BOSE 的隐藏高音单元，实际上是7+2个单元，前面板5个能明显看到的单元，加上2个天空单元，以及隐藏在内部的导管高音单元。但是我又在外网看到有人评价 BOSE 900分离度差，以前 B 站也有人说同样的问题，就把我整懵逼了。于是我四处找 BOSE 店想寻找真正的答案，但是国内国行版本850相比国外版本的 BOSE 900又晚上试了很长一段时间，又是煎熬的等待。期间也可能是因为疫情的原因，熬死了好几家 BOSE 体验店。杭州城西银泰店的 BOSE 店暂时关了，杭州解放百货园华店的 BOSE 店也找不到了，我也都发了动态。后来好不容易体验到了，但是一听傻眼了，分离度完全不行，声音全部从中置位置发出，左右立体声场根本打不开。不管是音乐还是电影，立体声场很差，音质方面还不错，高音延展还挺不错。对回音壁来说 ，Artings 上的文字描述却是 BOSE 900立体声场很宽。于是我又重新多次去体验，并厚着脸皮要求自己设置。把弄了一段时间后，才发现店里的设置有问题，把中置拉太高了，中置拉太高盖住了左右声道。我适当调低中置后，左右声场明显打开了，声场变宽，使得声音的左右变化更加明显。正文开始 ，BOSE 900回音壁的外观跟前代700以及 Street 300很像，颜值都很高，但更长也更重。相比其他品牌的回音壁，依旧看上去很小巧紧凑。最明显的区别就是两边有2个天空单元，背后也比较相像，背后两端都有加强低频增益的倒相孔，官方名叫 Quiet Port， 里面的倒向管道也是 BOSE 自家的特色，弯弯绕绕又很长，9曲18弯，回音壁中找不出第2家倒相管能占据内部这么大的空间。本体低频方面确实比其他品牌的能下潜更低一些。有一点 BOSE 900不如 Street 300的是，BOSE 900砍去了 HDMI-in 接口，这点在使用连接性上会增加一些局限性。BOSE 900回音壁总共有9个单元，分别是正中央的一个丝膜高音，目测为女磁磁路，4个约 3.5 寸跑道单元，2个约 2.5 寸天空单元，以及2个隐藏在导音管后面的高音单元组。官方名 Fastguide 导音技术，索尼 Seniors RA3000蓝牙音响HTA 7000上也都采用了类似的高音导音技术，但是实际听感上，左右两边的高音延展性和通透度没有中间的高音单元好，中间的高音单元在听感上更加有侵略性，很容易把左右声道的高音给掩盖过去。这也是有一些人觉得 BOSE 回音壁分离度差的原因之一。这种方案会增加高音的衰减，好处是提升了左右声场，也有利于内部各部件的布局排布。在音频支持上，支持全景声，但不支持 DTS 是一大遗憾。明明上代 BOSE 700回音壁都还有 DTS 支持。奈飞方面问题不大，奈飞的片源基本都是杜比为主，但如果是本地电影档，就要慎重考虑了。BOSE 900在使用前，最好先房间校正一下 Adaptic 校正。BOSE 900的房间校正相比其他品牌实用性更高一些，是以听音者位置为校准点，而不是以音箱为校准点。
F 功放上也全是采用以听音位为校准点的校准方式。同样校准类型的回音壁还有森海塞尔 AMBEO。我也一直认为以人为本的校准方式是更加合理的。在声音表现上，首先给人第一印象音质还不错，在回音壁中绝对排得上号。高频比较清脆，中频也比较饱满，低频也还可以。上文提到超大号稻香管的确对 BOSE 900的低频有帮助。BOSE 900单条在没有开炮的情况下，也有一定的低频能力，能下到60赫兹左右。可能在无炮回音壁中，低频下潜能力仅次于森海塞尔 AMBEO、B&W Soundstage 和蒂瓦雷 Dion 了。而其他带炮型号的回音壁，如果关了炮，听音乐的鼓声就开始变味了，俗称敲铁皮。那里春风沉醉，那里绿草如茵，月光把爱恋洒满了湖面，两个人的篝火照亮整个夜晚。多少年以后，如云般游走，那变幻的脚步让我们难牵手。这一生一世，有多少年我被吞没在月光如水的夜里。音效方面，很多媒体把 BOSE 900宣传成单条 5.0.2 回音壁，实际上声道数只是 3.0.2， 加上后环绕和炮后组成 5.1.2， 所以在音效方面，前后声场的衔接、天空声道的感知还是有硬件上的劣势，比其他 7.1.4 以上机型略有不足，但由于音质表现拉回了1分，整体体验倒也不。就刚才那段吧，那段比较明。相比本体，后环绕声音没有本体出色，声音没有厚重感。其实这个后环绕跟 BOSE Lifestyle 650的卫星音箱应该就是同一型号。从音质上说，我感觉 BOSE 900本体的音质是超过 Lifestyle 650的。Lifestyle 650卫星中 1.75 寸的对冲式单元，在吹嘘小身材大能量也突破不了物理限制。Lifestyle 650卫星的低频和高频都不足，声音比较单薄，比较干。除了左右声道分离度不如 Lifestyle 650外，音质、音效、音轨支持和性价比都比自家老大哥 Lifestyle 650更好。设置方面，可设置的东西比较少，比较简洁，希望加入更多模式。就音乐来说，就有更多人喜欢更纯粹的双声道立体声，而不是上混环绕。如果加入更多这方面的模式选项就更好了。BOSE 900遥控器上可设置的更加少。三星 A 系列小屏幕朝天都被很多人骂反人类设计，但是 BOSE 根本就不整这一套，连小屏幕都没有，就只有灯条，装饰性是有了，但不能很方便查看所看的是什么音轨。
最后吐槽一下国行版本的价格，实体店本体9999，全套带炮带环绕2万。如果我只买本体可以，但如果后续想升级，买后环绕，对不起，实体店不卖，要买就成套买，单买本体后环绕以后就不卖给你。国行版本 BOSS 850在国外型号 BOSS 900的基础上砍去了谷歌功能，国外型号900、5000加，砍去一个功能，因为国内用不大到，所以价格加了几千也很合理。这是针对国内玩家的改进性升级，并不能说是缩水，请大家多支持国行版本，人家也不容易，实体店都开不下去了。